我现在是在《道道拳头号惊喜》的那个录制现场，非常高兴 Gary 可以受邀来参加我们的节目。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再在节目里面给一个朋友带去惊喜，你会想去惊喜谁？有几个目标啊，我比较希望是可以给年轻一点的，像我这样的。行之后可能找花花。哦哦。对对，组团来被你惊喜啊！啊，很小朋友，很爱笑的，很可爱的，他眼睛也会跟着笑。对，他笑起来其实是那样子，他笑起来其实是那个样子的。他在舞台上表演啊，他给别人的感觉都是特别有自己的风格，一个风格。对，然后他拥有自己的世界的那一种。再难解，不需要你们的理解。我跟花花是因为花花在歌唱比赛吧。快乐男生歌唱比赛在总决赛的时候，花花就找了我帮帮唱。那个晚上他就得了冠军嘛，他留下很深的印象给我，因为他唱得非常好，在舞台上特别有魅力。对，所以我跟他认识就是应该三年吧，三四年吧。狗狗熟悉一下，让它好久没抱小孩的感觉。自己家里面养狗？两，我家里有两只猫，两只狗，四只乌龟。因为我们生活有时候真的是不开心，回到家里，其实动物他们是知道，他眼神看你，或者是狗狗不管你心情怎么样，他都是很快乐的来，摇着尾巴，跳在你身上，舔你啊，看你啊，就是这样。Gary，Hello，你还好吗？还好。所以等一下计划是你先会去接花花。没有，我今天就跟他说，我是录那个公益的一个合集嘛，就有十首歌，要找十个不同的艺人来合作。啊，那花花是其中一个。嗯，我是跟他经纪人有沟通过。啊，跟经纪人沟通过，勾连了经纪人一通。对，整个故事呢，就会到了这边，然后他会看到一个狗，就是走失的。然后是会突然另外一个人出现认这个是他的狗，到后来其实不是，是假的。对，他会演一个非常疯狂，歌迷，非常喜欢花花的女生吗？男生，男生，大叔吗？对，是那个大叔走了不久，然后就另外一个人来，这是小黑真正的主人。对，希望让大家看到平时看不到的那个表情。但我想你跟花花的友情也就在今天走到了尽头。不会。华晨宇，今天欢迎你来到地球，然后我代表地球来给你一个惊喜。不管今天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其实最终的目标就是希望你是开心，然后把烦恼都忘掉，起码在这一段时间大家都是很开心的度过。道道拳石永游头号惊喜，我现在要出发去接他，拜拜。这是我们的惊喜计划，华晨宇和惊喜委托人曹格提前到达惊喜地点后，会遇见一条被困的小狗小黑，而惊喜由此展开。他必须拨打狗狗名牌上的两个电话号码，而这两个电话号码会分别代表假主人严峰和真主人阿仙。华晨宇会失误将狗送给严峰，而面对真主人阿仙的急切心情，他必须设法从严峰手里要回小狗，伸张正义。华晨宇，准备好接受我们的萌宠大惊喜吧！Hello，Hello，我等一下就是在公司，那早是约在公司啊，不是直接约的那个美国那个制作人。他刚做那个是谁 ？Justin Bieber 他们的，你经纪人跟你说吗？那首歌什么歌？其实今天是那个公益的一首歌，Justin Bieber 跟 Bruno Mars 已经唱了。不，他是什么风格啊？他现在是像 I Believe I Can Fly 那类型啊。哇，对，我不知道我擅不擅长，我竟然没跟我说要唱这首歌。你什么时候来北京？我是昨天。哇，哦，好晕了。你没睡觉？没睡觉，然后应该是吃错东西了，拉肚子，拉了三次。是啊，是。到了。对。现在是北京时间3:28，我们的
华晨宇已经踏进了曹格所为他设计的神秘的惊喜当中。我们屏息静待一下，因为今天狗狗陪我们拍摄，排练了两天，不知道他状态怎么样。Gary， 你能听到吗？听到点点头。OK， 赞。小白，好牛肉，走吧。那你先在这边等哦，待会儿要送花回去。好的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来了。对。那个很酷啊。嗯。哦，它冷不冷啊？这个。冻啊。小黑。怎么？亲。哎。小黑。你的狗啊？哦，是你们是来录音的是吧？啊、哦，对对对，往里面坐一下。到了吗？还没有，还没有。它会不会？对啊，怎么放外面不冷吗？哦，这不是我们这里的狗哎。啊，不是你们的狗？不是我们的狗。它感觉冷冷。对，好冷，它在发抖哎。我很害怕狗，因为。啊，带进去吧。它在发抖嘞。但这不是我们这边的狗。进来，哎，不要撞玻璃！哎呦，好可爱！哎呦呦，别害怕，不怕怕，不要撞玻璃，先把门关起来。超级有爱心，你可以摸一下它。啊，我很害怕。这样，我来，要不然你怎么看着它呀？不要！嗯。这样吧，您先进去坐一下吧、啊、然后那个录音师应该很快到。来，给我来就好了。来，他叫什么名字没人知道是吗？我帮你们倒点热水啊。哎，真的叫小黑耶。哎，真的叫小黑耶。哇，真的耶，他真的叫小黑，好神奇。 Gary 现在是紧张的。小黑黑来，小黑，有咖啡吗？坐一下吧，咖啡是吧？好好，那我跟你们出去买吧。小黑，晶晶，来握个手，握手，坐下，小黑，坐。哎，不对，这个他并没有想打电话找失主，这是被抛弃的狗吗？有可能吗？不可能，主人可能在。可是他说不是他的，不是他的，他说不知道是谁的，可能是别人的。小黑。青青啊，我觉得是不是要打个电话看一看？现在就打吗？对呀、啊，他这个绑在这个自行车上，肯定是主人临时有事情，然后把他绑在。可是不对啊，天气这么冷，他怎么把狗放在外面呢？而且不是这一边呢。刚刚那个柜台小姐就说不是他们这边的，那怎么会绑在这边？那这里还有其他人吗？没有啊。陶格现在非常紧张。啊，抱起来吧。哎呀，我觉得还是打个电话，打个电话吧。那这个是身份证号码还是电话？这是电话号码吗？嗯。我觉得还是打好了。然后万一真的是，主人怎么可能会觉得哇，这个电话好高级啊？这电话好高级。71992266怎么六六六啊？哦，666，六六六，冷不冷？吃不吃糖？你好，这里是无名信箱服务，无需收听机主留言或留言给机主，请按井号键。小黑吃不吃牛肉？喂，那个这边有一只小狗，然后我不晓得你是不是它主人，可是它的那个，它现在一个人在这边发抖，一个人。不吃、啊。我看一下地址啊。不吃啊，小黑，牛肉在顶，哎，我不会看中文，你帮我看一下，这个地方叫什么？他这我知道，跟刘言刚刚跟他说这个顶恒，在我们家顶恒，你也快来接你的狗啊！确认录音，请按一；重录，请按二。你没有按录音啊？效果，请按三。哦。您的留言已经被确认。有啊。你吃不吃？对，另外一个号，第二个那个是什么？138。138。坐。嗨，
这里是金属的信箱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们在这边找到你的狗，那你赶紧过来接它吧。你怎么你这么喜欢小狗，你不养一只？我养不了啊。哦，对，常飞哈。对啊，每天都要出差，一出差好几天，狗狗就没有人照顾就不行。还好，这我小孩在看，因为我觉得养宠物还是要多陪它，所以。像我这种天天出差的人，等养宠物等于是对他很不负责。花花好善良哦，给他喝水吧，给他喝水，喝不到，我去洗个水，肚子痛。盖瑞的演技，迷之尴尬。你看花花都有爱心啊。严峰，准备进。来，来了，躺着。Hello， 哎，你好，那个刚才这个打电话给我，不好意思，我语音信箱刚才是。这个小狗是你的吧？哦，是吗？哎你，哎，啊，是你，哎你好，那个。不是，哎，这个小狗是你们的吗？不是，你是那个，华晨宇是不是啊？你好，哎呀，你好，这个小狗，你好，对，那个，哎，我儿子特别喜欢听你的歌，你知道吧？我儿子听不听？哎，是，对，儿子特别喜欢听你的歌，真的是。这个狗是你的吗？啊，是的。没事，因为我刚才听了电话，一直在说这个事情嘛，一直在说我就说，他怎么不认你？我感觉，我儿子特别喜欢你。哇，那谢谢你。真的，我跟你说，我真没有想到，在这样一个地方，因为我刚才真的没有想到。那这个狗狗是你的？哎，那个，快点来说，我看，很棒。哎，哇，谢谢，你是。实验了吧？哎，你听不听？我是武汉的。哦，哇，我是武汉的。怪不得你讲话有武汉口。哎，我是武汉的，蛮好。你好，蛮好，谢谢。我跟你说，真的蛮好。行，谢谢。还，哎呀，好，马老师，乖，马老师，哦，好，乖。毛老师，我能不能跟你打声招呼？我把我阿康打招呼，我跟他说，我说我今天真的遇到了，可不可以？好，谢谢，来，非常高兴，好，谢谢，好，多做点奇怪的动作，你说你比个剪刀手，比个耶，一二三，耶，哎，好，再来一张，蛮好，谢谢。那你那个小狗是好，没得问题啊，我真的蛮想的，你要把它放手了，好，不好意思啊，好，谢谢，好，再见了啊，谢谢，还好的，他走啊，他听到了你的那个语音的那个留言哦，然后他就过来把狗带走了，但是。什么？那个主人全程都不在他的狗身上，好奇怪。他是把你认出了吧？对，他认出我来，但是那个狗狗有点不想理他的感觉。你确定刚刚那个是那个主人吗？只有这一种可能啊，因为他说他收到了留言的，不可能是假的，他进来了。我听你们在聊天呢，我还以为是。如果是骗子的话，那也没这个逻辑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刚狗狗喝过了，这我的，这个他也喝过，这也喝过了。Gary 太紧张，你就要喝狗喝过的水。哎，你好，这边是鼎恒影视吗？啊，对。您是不是给我留言了？小黑，你的回家了，小黑。对不起，我。
你们刚刚谁打的电话留的言？我们打的。刚刚不是你刚刚给那个不是主人吗？不是，我那你们叫我过来领狗，我的狗呢？啊，等一下，稍等。哎，你刚刚不是说给了主人吗？我他出来了，他出来了。躲起来。怎么回事啊？躲起来。Gary 把他叫回来，你说我们要不再打一个电话确认一下？哎哎，先别走，先别走。我们打电话给他，刚刚也是打电话嘛。等一下，我再打电话给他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你让我把事理一下，顺一下，顺一下。哎，我现在好乱。刚刚是我不小心有一个男的进来，他跟你说了一样的话，他说他电话留言是你朋友吗？还是你有朋友吗？我不是，等一下，我你的怎么证明是你的狗呢？是刚刚那个也说是他的狗啊？是啊。我早上10点在这遛狗，然后狗就不见了，我一直在找他，我全部都跑遍了。那刚刚那个是谁？他说是他的狗啊。可是他有电话号码，狗上面有两个电话号码。对不起。刚刚那个人他长什么样？你都跟他说什么了？他长得挺壮，他是武汉人。然后，你先跟他接，我去找。不是武汉人，你打的可能是我前女友的号码，怎么可能是个武汉人？他是个男的。不是我前女友是个女的，怎么可能是个男的呢？不是，不是，我们再打个电话嘛，因为刚狗的身上有电，我们再打个电话。不对，那个男的如果要不是他的狗，他怎么会拿走呢？不是，这狗对我很重要。求你，我知道，我也养过狗，我能理解。刚刚打过的是那个6661那个。我对不起，我什么都可以给你。你先冷静，刚刚有人说是他的狗。我们先想办法把这个狗找回来。我的狗，你先。来，先冷静一下。他很想帮这个真正的狗的主人找到这个狗，所以花花现在着急了。都给你。求求你帮我把狗要回来，好不好？真的。真的，我求你。你现在打电话给他，要是他真的是那个怎么办？怎么样？你千万不能不是，你千万不能告诉他，让他把狗拿回来。万一他不拿回来怎么办？你先不要紧，等一下，我们先想个办法。花花穿戴的好 rock 哦。要是他是有心要把狗带走的，那你先回过去。那你要想一个好一点的理由把他给叫回来，真的。哪有这种人的？这样子把别人的狗，这是怎么弄？你一定要想个好的借口，真的。是这个号码。你一定要想一个好的理由，真的，真的。啊，对，这个是我的。那就是这个。好，这个拨吗？不是，你想拿着，你拿着，我真的求求你，你帮我个忙好吗？真的。我一定会帮你，这个是。你先安静哦，因为他这个人他不带回来，我们也。下去。他是歌迷吗？不知道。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我是华晨宇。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那个狗刚刚身上有个东西掉在这儿，然后我要不要给它送过来？对，他有，就是他的一个那个，他有一个那个四个的那个鞋子，还有狗的一个包，就是狗背在狗身上的一个小包包。小包包？对，就是专门用来装狗的。因为我看它里面有你的有这个小狗狗的照片。不好意思，我知道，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我等下就马上过来，还好没住院。啊，你们啊，对的，好，那幸好，因为，好，没关系，因为就我一个人在这里，然后那我就在等你一会儿，因为我等一下马上我要我要
我要出去走了，我要工作了，所以说还可能还得麻烦你快一点。啊，行的，知道了。嗯，谢谢。你大概多长时间啊？你大概多？感谢感谢，非常感谢啊。好，谢谢你大概多久啊？他过来了是吗？过来了，过来了。我觉得他是有心，这个人是谢谢，有心是要偷狗的。先不要急。如果我再给他打过去呢，就会很奇怪。就是刚才他的狗。你们是明星，你们想想办法好不好？真的，他如果不回来怎么办？不是，因为我不是我们这狗对我真的很重要，真的非常重要。我知道，我很对不起你，但是我们现在先帮你想解决办法。我们先来冷静的想解决方法。如果实在是解决不了的话，我们再来想解决不了的方法。先不要急，先不要急。首先我很对不起你，没事。我现在在帮你想尽办法来解决这个问题。谢谢，真的很不好意思，谢谢。哎呀，我有点捋不清这个逻辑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就是那个狗的吊牌上面为什么会有这个骗子的电话号码，还有你的电话号码？那是我前女友的号码，但是我一直没有注销，因为这是我和前女友一起养的狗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是一个男的。是你跟你前女友的电话号码，但是现在这个电话号码变成这个骗子。对，我不知道这电话为什么是个男的接的。那你前女友的电话吗？对，因为我一直都没有注销这个电话，我们已经分手了好几年了。啊，我，你为什么不把那狗的牌换掉呢？我真的我所以阿信你哭啊。回来吧，他应该会回来，先不用着急嘛。我真的能理解，真的，因为我也养过狗，我真的知道，我知道小狗要是跑丢的话会很难过的。没事的，他有接电话就回来了。我刚刚我真的以为就是。按照这个逻辑来看的话，没想到会出现这种情况，真的。那你起码要核实一下，是吗？对，就是因为我们打电话过去，然后跟你说了一模一样的话，因为电话留言，所以他过来接狗，所以那通常不太可能出现，但是现在这个情况也不算通常，所以我真的很对不起，我现在在帮你想尽办法。我们等一下那个人回来，等一下那个人如果来了，你千万不要打他，叫警察最好。他来的时候就骗他，你就跟骗他进来，然后我再去报警叫警察过来，然后就直接说他偷狗啊。可是你也要冷静哦，你待会你也不要说是你的狗还是什么，你就等他，你等我去叫警察过来之后再那个。我都听你们的，先不要急，那我们就把他给稳住。然后我现在去外面，我叫那个保安叫他报警说有人偷狗，然后记得哦，他来的时候得别让他走哦。我帮你把他稳住，就是对你骗他进来，叫他坐在这边。好，我很快回来，我去叫警察。我和这个狗好几年了，相依为命。因为前女友她抛下我们，我不可能把狗扔掉的。我真对不起。来了，我刚才我没看到他。不是，可是那个狗。那个人是这个吗？是他吗？哎，你好，何振宇，怎么了？这个什么？你怎么会送你家的狗来？对呀、啊，我往里面找，你怎么了？哎，这条也是我朋友，就是
这是那个另一个歌手，哎，叫曹格。啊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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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朋友，你好，你好，朋友，对，制作人。哎，很高兴认识，你看，很高兴认识，我也是蛮喜欢听他这首歌，那个什么歌来着？黑色幽默。哎，不，就是那个寂寞先生，你还唱过那首歌的，对不对？你跟他一起唱过的。我看过吧。那个我想问，哎，对了，小孔呢？你刚刚说我那个什么在哪里啊？小黑呢？小黑呢？不是，小黑呢？钱包呢？小黑呢？不是我，你不说我那个钱包吗？钱包在，钱包在啊，在那，在那，在那。啊，是那个钱包吗？这什么情况？是这个钱包吗？对对对，啊，不是，这不是，那个就是，那个小狗呢？什么？小狗？哪个小狗？就是刚刚那只小狗。不是，到底什么情况？不要再搞了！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在？就刚刚那只小狗，不是这个。刚刚是这个人吗？没有没有。是不是他？那个小狗呢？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他是？不是你，曹哥，那个你已经那个，不是，我说我的那个先生，哎，我已经去跟保安说叫警察了。怎么有点怕？小狗是这位姓孙的。什么小狗啊？小黑啊。他给你那只狗。什么时候给我的？不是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是把狗给他的吗？不是我的那个钱包呢？不是你，我狗呢？道道全是理由，头号惊喜，现在继续。欢迎回到由让饮食更养生的大道泉食用油冠名播出的头号惊喜。头号惊喜官方指定电视，打开 PPTV 电视，开启惊喜时刻。头号惊喜官方指定座驾，由专业级高端城市 SUV 自由光赞助。不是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是把狗给他的吗？不是我的那个钱包呢？不是你，我狗呢？你看你，哈哈哈哈哈！恭喜我们的花花被惊喜啦！欢迎我们的华晨宇参加我湖南卫视的全新节目《头号惊喜》，你被惊喜啦！sorry 你被惊喜啦！让我们为超有爱心的华晨宇鼓掌！我刚刚全程在车上看得我又感动，然后又好笑。然后 Gary 今天整个紧张到，你今天紧张差点穿帮哎！我怕，对，你好，真的，兄弟没得做了。因为这个节目呢，是我们的圈内好友要给这个自己的好朋友一个比较大的惊喜。然后呢 ，Gary 这次呢就特地选择了特别有才华的花花，然后今天其实根本就没有通告，也没有节目，没有制作人，没有音乐，没有专辑，这些都是没有的。他们都在，大家都在演，然后我就一直躲到旁边，想出来拯救你。那个狗是真的，也是演员，我们训练的演员狗，它排练了两天了。那如果我要不理那只狗怎么办啊？那我们就会引导你啊，它会引导你。然后呢，我们这里的这个里面是麦克风，你看。还有耳塞，然后你看这里这个透明的玻璃后面也是摄像机，就这个后面，就是一个假装的一个东西，就后面就是摄像机。首先我们要恭喜我们的 Gary 成功惊喜了我们的华晨宇，遇到狗狗丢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先冷静下来，不要冷静下来，对，先一定要先冷静。其实像刚刚我就觉得。其实我心里面是很担心，因为我把他弄丢了，其实我比谁都要急，真的我负罪感很强，但是我一定要让自己冷静下来，来先想解决方法，想不到了我们再来去想其他办法，哪怕再哭都 OK， 就是这个得先想办法。如果是要有宠物，就一定要有责任，对，然后尽量都是去领养，因为有很多狗狗是没有人认的。现在很多人就是用领养来代替买卖，这样子的话会让很多流浪狗、流浪猫都会有的比较安栖之所，就会让那种家养宠物会有安栖之所。我今天看过我们节目的圈中好友们想要惊喜曹格的，请扣一；要想要再次惊喜花花的，请扣二。道道全食用油头号惊喜，我们等你哦。